起床，起床，快起床了！早起床的有优势，快点给我起床了！是力量，燃烧吧 ，NT NT， 燃烧吧，燃烧吧，用炙热燃烧吧，燃烧吧，才华燃烧吧。楼下集合，快起床！店长，我们这边先开始吧。不行的话，我可以到后面，我再轮，我再坐到前面。停步！真的。文涛，文涛，先过来坐，先坐。那个2点起床的人呢？哎，饭来了。昨天晚上大家睡得好吗？还可以，有人打呼噜了。谁？我没有深究，我就你必须深究，你要还我一个清白。你要这么说，那可能就是你。我早上我都听了你打呼了，音乐响起的时候你都在打呼，还你什么清白？我戴了耳塞，我是干嘛？中间反正没睡踏实，我就醒了以后，当我摘掉耳塞那一刻，我本来想看看有没有人，比如说半夜出去做任务什么的，有，突然一下，呜，声音传了过来。文涛，我今天被一股神秘力量所吸引，6点钟，文涛就不见了。我7点起来的6点，7点左右吧，我好像看到了。7点我去洗了个澡，你做梦呢吧你？不是，我7点40醒过来的时候，他已经反正回来了。我问了他，好像洗澡来着，但是呢，他的嫌疑还是最大的。来吧，捅我。先吃饭吧。